少奶玩哦，那我就不多说什么了。那、啊、如果你们要解除那个内建下载，就是因为内建很久了，所以我是建议说，如果你们回购玩家可以再去创一支的门点啊download 啊，一公斤跟一 download 人家就过了。嗯，一等等个消息啊。啊，这边的内建下载呢，就是你要有那个，你要创新角吧。